生灵之王智慧好伙伴会外赛最终考验将台星军购融入歌曲当中，选手们会带来什么样的改编呢？高大森来杂花当，但太会绿芽未昂，观众得劲的歌路修路不完，再回来心爱的无缘人，那无爱就头嘛无彩讲，过去像一出戆人的故事，无聊的梦啊，再回来心无缘人，六月的梦你天你也香，最好你亲像春天的花蕊也你也红，只会好伙伴也你也红。嗯哼，这是我第一次听你唱台语歌，对不对？啊，对。我觉得也很有味道哎。你可以考虑这个。你自己写歌有写台语歌吗？我的歌会穿插一点点小台语。是整首的有吗？没有，还没有整首。我觉得可以尝试，因为你的很多的技巧，我觉得都比较少在台语歌出现，我觉得是很好听的。